我们所有震撼科技的好朋友，我们桃园县政府的所有的同仁，大家午安，大家好。好。重视教育保障校园安全是我们大家共同努力的目标这几年来，我们大家做了很多，无论是老校更新、危险教室，我们通通都已经消除了。那当然，对于校园的种种的安全、女儿墙的维护等等，这些都是我们非常重视的。那今天也非常谢谢我们中立新商以及我们震撼科技大家特别给我们桃园县的这些所有子弟、所有的学校的支持，让我们所有的子弟、所有的桃园的子弟，大家能够享受到。当然，这样子的一个科技产品运用在学校当中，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科技，今年又有这样子的一个进一步的一个公益的捐献以及我们震撼科技的协助，再一次的代表所有桃园县受惠的子弟，感谢大家，祝福大家一切平安顺利，谢谢。请与会的媒体朋友们，掌握你们最佳的镜头，为校园安全通报系统的捐赠活动留下最珍贵的记录。也希望校园欧泡安全通报器的装置，提升校园安全的防御力，打造一个孩子们安全快乐的学习环境。全球首座汽车追踪系统，十面埋伏。21世纪最夯的商机。1998年通过 ISO 9001-2000国际认证，并于2007年荣获行机追踪系统专利，跨入品牌与通路行销的新里程。系统用户如不慎车辆失窃，行经 CRS 主机站路口 XP98 专利主机，及时掌握失窃车辆的行踪，立即将讯息准确地传送 CRS 监控中心，并及时通报车主、联络人及警方车辆行迹讯息，协助追捕窃贼，找回爱车，形成十面埋伏人车保全防护网。并且为了落实第一阶段经营目标，震撼科技采异业结盟策略，积极结盟国内知名通路商，台湾彩券投注站、上光眼镜、雅马哈机车及全省加油站，建立双赢伙伴关系，加速建制 CRS 主机站，并提供行销服务。同时，公益捐赠全国中小学校园安全系统逾3000套，维护校园师生安全，回馈社会，深获各界好评。在行销策略上，更加强与各大通路商合作，透过台湾大商网，整合15000家会员店及 Toyota 等新车商通路，零元公益汽车追踪器。并于2008年中推动联合行销专案，广邀代理商，有店铺、无店铺联合经营，共享商机。根据交通部统计及市场调查，全国车辆总数约560万辆，新车成长每年约40万辆。3年内，新车车主愿意每天花10元使用 CRS 汽车追踪服务者占85%，预估目标市场约100万辆，每年营业额达36亿。第二阶段陆续导入机车追踪、人身安全、家庭保全等服务，可望累积台湾大商网200万消费群，扩展网路商城，联合采购，预估10年内总产值将突破每年200亿，缔造科技保全之霸业。